我们又来市场拿5根麒麟瓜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贝贝。前天拿的那个麒麟瓜60件已经卖完了，今天那个老板打电话，现在新到一车货，我们去看看你。今天再准备拿几十件。看天气不有雨，明天有雨，今天拿40件就行了。中啊！耶，换箱子了。这个好看。这个箱子是人家的专用箱啊。贴标的吗？这是人家牌子的专用箱。那贴标的敢卖吗？120呗，确定啊？这圈的你上吧。口感还是那么酥甜。声音还是依然清脆，你看这把，全部都鲜活把。今天3点刚回来的。来这个老板家拿货还是比较放心的，因为他的爸爸给产区的。现在这一车瓜是甘肃瓜，人在产区收货的话比较放心。老板，人家那边再瓜10毛钱，我再给你出4毛，8毛给我吧。啊，给不给8毛？少走。不要钱。老板气的都不要钱了。这花哥餐点收不住啊，真是。再给你加4毛。加到8毛。加不满，回来才能运那啥。人家都说我给你这拉的6、7毛。我现在上菜的，看他们买多少。货已经装上了，今天就装40件吧。看如果说雨下不来了，下回多装一点。今天就装那么多吧。好。嘿，它这烟可漂亮。昨天晚上从市场进完货，我们去了我们市区去卖了一会儿，卖了有400块钱。今天依然还是回到我们县城了，还是老位置出摊儿，起来干活，不要歇了，送货。业务了吗？有了。OK。还是回到我这1亩3分地带劲，路什么都熟悉。要大号要小号？要小箱的。验货吧。来，开开眼。可以。5楼。天天说我开挂不行，技术不行，开的不好看。这一次你开好不好？来，看我的。看你技术多好。来，开吧。其实我也不会开，我害怕炸，人家别轻轻的。蚊子都吓不跑。你对我就没这么温柔过。好看不好看？开不了呀，咋开不动开了？关键时刻还得看我的。兄弟们，卖货小妙招。还行，看着。现在是中午1点了，我们要收摊去吃点东西，顺便休息一会儿。你这个休息可不是能好休息的，我还有6件瓜没送的，送完带1个50。同城送货还得6件。6件，送完了，哥带你吃香的还是喝辣的啊？走，出发送货去。今天中午胃不舒服，就吃点这吧，还知道给自己加点肉。你给我收串吗？没有给你收串，加的啥肉呀？看着像肉。鸭翅。本来愿意吃点肉的，结果你不吃，我吃吧。真香。俺家刘姐都是赖好饭吃的都香，不管是好饭还是赖饭。这饭不赖用。一个不挑食的人，能过日子的人。卖着卖着，我们这边下雨了，车上还剩的差不多有10件吧，40件卖了30件今天。但是这会儿已经下雨了，我又开了几个半瓜，怎么办？现在已经下大了，这几个瓜是确定砸我手里了。今天我啥不干了，俺俩给刘姐一个人吃2个瓜，中不中，刘姐？你要看的，我不吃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，拜拜。